各位好，欢迎收看《放大视野》。1929年，广州《民国日报》的一篇研究报告中表明，在参与调查的181名已婚的青年中，自己做主订婚的要比父母代订的多。被调查者中，凡自己做主或自己同意的婚事，婚后都比较满意；由父母或他人代订的婚事，大半不令人满意。其中对于婚事不满意而想离婚的更是接近一半的比例。随着各种思潮的涌入，民国时期的婚恋观念不断变革。五四以后，婚姻自由观念已深入知识青年一代的心，青年在婚姻问题上的自主权也越来越大。蔡元培、章太炎等陆续刊登征婚启事，追求婚姻自由，这无疑撬动了中国几千年来的传统封建思想。有人公开征婚，也有人公开离婚。1938年，刊登在报纸上的一则离婚告示，就引起了社会的广泛关注与讨论。1938年7月31号。广西日报登出一则告示，鄙人与蒋碧薇女士久已脱离同居关系，鄙在社会上的一切事业该由其个人负责，特此声明。刊登这份离婚告示的是画家徐悲鸿，此时他和蒋碧薇在一起已经21年，并育有一对儿女。当初冲破重重阻力才走到一起的两人，怎么会落到今天这个下场？蒋碧薇是18岁跟着徐悲鸿私奔的，而当时他已经许配了人家，这个未婚夫家找到他家来要人，他家是给他做了棺材，装作他死了，大办丧事才把这事勉强给弄过去。也就是说，蒋碧薇当时毅然决然地跟徐悲鸿私奔的时候，但是为了爱情，他就是不顾一切。落花有意，流水无情，曾经的海枯石烂已经挽回不了这段婚姻。其实离婚的念头徐悲鸿已经酝酿了8年，他的心里早已住进了另外一个女子。他没有用这种好像离婚或者其他一种说法，用了分居声明，其实是对两个人的关系彻头彻尾的一个否定。登报已明志，离婚告示刚一刊登，徐悲鸿的好友便带着告示到女孩家登门提亲。徐悲鸿整个人的想法其实既很单纯也很直接，他觉得呢，我已经发了这个分居声明了，就说明我的决心在这儿。当好友兴致冲冲赶到，却发现事情完全出乎他的意料。据后来这个徐悲鸿自己回忆啊，说这个老人家面目就像我的前生的仇人一样。孙传院看到这个分居声明了以后，觉得也不行，这不是一个非常体面非常磊落的人做出来的。就是他那个自闭症的儿子在后面还发了一句牢骚，好像对这件事表示了很大的不满，然后这个传信人就出来以后就感到无望，孙多那个徐悲鸿，你已经没办法再娶到这个孙多慈这样的女人了。这位孙家的二小姐孙多慈，就是让徐悲鸿等待了8年的女子。孙多慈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能让徐悲鸿不惜与发妻登报离婚？又是什么原因使得孙家人对徐悲鸿并不待见呢？
1912年4月，孙多慈出生在安徽的一个名门望族。祖父孙家鼐是光绪帝师，父亲孙传院曾是五省联军总司令孙传芳的秘书。嘉靖殷时家风熏陶，孙多慈自小便熟读诗词文史，立志考入南京国立中央大学的文学系，延续家族文脉。他的父亲孙传院呢，因为做了整个孙传芳这边的秘书，有一段时间是被下狱了。这个时间特别的不巧，就是在孙多慈准备考学的时候，因为这次考试失利，他没有考上。虽然落榜，但机缘巧合之下，孙多慈通过父亲的关系还是进入了中央大学，只是身份变成了艺术专修科的旁听生。1930年秋天，18岁的孙多慈只身一人从小城安庆来到南京。藏在深闺的大家小姐终于要独自面对这纷扰的世界，也就是在这里，他遇到了自己的老师徐悲鸿。徐悲鸿当时是全国性的美术大家，在民国的时候，徐悲鸿的画就非常有名，就被视为就是那种大师级的手笔了。面对的是徐悲鸿的这种教导，对于一个女生而言，她的老师是带着光环的，带有崇拜的这种心理色彩，他看这个徐悲鸿都是仰视的，就像带着光环一样。可惜这不是一个王子与公主一见钟情的故事，因为在徐悲鸿的眼里，孙多慈显得那么普通。徐悲鸿初识孙多慈的印象是这样的，梳着很普通的短发，表情似乎比较严肃，有点像农村刚刚进大城市的姑娘，和人打交道时常常低着头，怕正视陌生人的眼睛，是个很单纯的少女。孙多慈呢，很多描述啊，总的来说属于那种耐看型的，并不是很打眼，在当时艺术系的女生中，不仅长相不出众，在美术专业上面，孙多慈几乎是零基础。这样的一个女孩，最后是怎么引起徐悲鸿注意的呢？徐悲鸿当时就很担心，觉得她的这个底子吧，在全班可能20-30个人当中啊，不知道得花多长时间。完全没有这个功底的话呢，有可能花个1年半载的时间，也不一定能够赶上来。但是呢，当他第一次的画作交上去之后，徐悲鸿眼前一亮。虽然基础差，但孙多慈的悟性高，经过一段时间的学习，进步十分明显。凭借着一身灵气，孙多慈渐渐在同学中凸显出来。孙多慈是一个比较内秀，话也不是很多的女孩子，上课的时候很安静。那么徐悲鸿就发现，这个很安静的女孩子大概用了1个多月的时间，她的这种素描的功底啊，素描画的质量，在全班的20-30个人当中已经属于中等了。徐悲鸿呢，就发现孙多慈呢非常有油画的这种天赋，美术的就是说悟性特别好，而且就是美术技法进步很快，而且呢就是怎么说呢，他有灵性，而且就是这种文化的那种底蕴，他这种书香家庭出来的，具有那种文化的底蕴，他也是非常欣赏的。大师们都爱才，徐悲鸿也对孙多慈越加关注。仅仅学习了3个月，徐悲鸿就为孙多慈画了一幅人像素描，并在右下角题字写道：“慈学画3月，智慧绝伦，
敏妙之才无所罕见，愿毕生勇猛精进，发扬真意。落款碑鸿。这位美术大师言语间充满了对少女才学的欣赏和期望，两人的关系也逐渐变得微妙起来。只用了3个月的时间，孙多慈就从门外汉成长为徐悲鸿的爱徒。上课时有老师的细心指导，下课后孙多慈也经常到徐悲鸿的画室当模特。孙多慈一边看书，徐悲鸿一边作画，这一幕凑巧被徐悲鸿的好友舒心成撞到。第二天，舒心成在文字中这样写道：昨日徐悲鸿约我去其家闲谈，事见其正在为某女画像，看其行动似正在走入恋爱之途。旁观者总是比当局者清醒，在有人的调侃下，徐悲鸿意识到自己对孙多慈的感情开始有了偏离的迹象，于是徐悲鸿伏在桌前，匆匆给远在宜兴的妻子蒋碧薇写了一封信：碧薇，你快点回南京吧，你要是再不回来，我恐怕要爱上别人了。收到徐悲鸿的信，蒋碧薇就立刻从老家宜兴返回南京。然而她发现事情比信中写得更糟。蒋碧薇从外地赶回来以后，发现她不是就要爱上别人，而是已经爱上别人了。蒋碧薇呢，到徐悲鸿的画室，发现一幅非常大的画，叫做《台城月夜》。这幅油画呢，就画的是孙多慈。蒋碧薇就以那种女性的敏感，她就非常排斥，把这幅画给从那个徐悲鸿的画室给拿走了，而且对这幅画还做了一些手脚。徐悲鸿呢，发现蒋碧薇是这样，这种就是说是激起了他内心的反感，反而呢，就是说他和孙多慈交往的更多了。即便蒋碧薇百般干预，徐悲鸿仍然开始了以孙多慈为原型的系列油画的创作。除此之外，徐悲鸿时常在课余约孙多慈到画室观摩，并将自己的作品拿给孙多慈临摹。有一天，孙多慈走进教室，发现自己的画布无故被人划破，周围的同学也开始渐渐疏远他。很多学生呢，就敏锐地发现，这个徐悲鸿老师看孙多慈的那种眼光，不仅仅是带有了欣赏，而且呢，还有一种就是说，爱慕的那种成分。一个老师对一个学生的偏爱，尤其是一个男老师对一个女学生的偏爱，肯定引起其他同学的一种排斥情绪吧？觉得好像我们也是来上学的，难道我们是来陪太子读书的吗？此时，距离1920年北大实施男女同校已经过去10年。异性的正常交往已经不是什么稀奇事了，但是对于师生的过密交往，学校中传出了一些其他声音。他也享受着老师对他的那种就是说是额外的关怀和这个作画的那种指导，慢慢的两个人接触之间的确就产生了一种吸引，这种自然而然的吸引。他对孙多慈身上投入的那种感情也确确实实是非常真心的。实际上我们研究的这个孙多慈和徐悲鸿这10年，那么徐悲鸿对孙多慈他始终是在一步一步的在
追求孙多慈，而孙多慈的是一种被动的一种接受。此时外界的议论并没有对徐悲鸿和孙多慈造成过多的影响。1931年夏天，孙多慈顺利通过考试，以单科第一名的成绩被中央大学艺术专修科录取。这本是一件值得庆祝的事儿，没想到却引来了麻烦。原来南京的报刊上登出了痴心画家动情娶美女考生的文章，一时间孙多慈与徐悲鸿成为南京小报记者们关注的话题人物，各种花边新闻层出不穷。这件事情彻底激怒了蒋碧薇。徐悲鸿的公馆，在南京的公馆落成之后，孙多慈呢就送了100棵枫树苗来，蒋碧薇呢就让佣人把这个枫树苗拔了，然后当柴火烧了。那徐悲鸿呢，就我索性就把我的家叫无枫堂，你不是弄得我没有枫树了吗？我就叫无枫堂，然后自己的画室也叫无枫，就这样子的，就针锋相对。徐悲鸿有时候呢也陪他去应酬，徐悲鸿就悄悄地把一些糖果小心地捡起来包好放在那，准备走的时候拿走。谁知道呢，蒋碧薇远远的就看到了，等徐悲鸿再去拿的时候，那糖果已经不在了。再一看啊，是一个很冰冷的眼神啊，他也就姗姗的就走了。蒋碧薇在晚年的回忆录中提到当时的徐悲鸿，有时晚上参加应酬，他经常吃到一半就借此要上夜课而退席，把困窘而尴尬的我留下。蒋碧薇开始限制两人的交往，要求徐悲鸿拒绝接收孙多慈为学生，甚至一度要求徐悲鸿从中央大学辞职。然而面对蒋碧薇的步步紧逼，徐悲鸿却做出了一件让所有人都没有想到的事。蒋碧薇在回忆录中记述道，以前徐先生从来没有卖过画，也不曾在国内举行过画展。这一回他算是一改自己的作风，为了卖画不惜奔走权贵富豪之门，揽会半公开的举行，据说卖出了若干幅画，得到了几千元的现款。从不依靠卖画为生的徐悲鸿为什么做出如此举动？原来学画5年多的孙多慈即将毕业，徐悲鸿萌发了要送孙多慈出国深造的念头。出国之路是否能如他所愿一样平坦呢？1935年，孙多慈即将从国立中央大学毕业，徐悲鸿想借助庚款留学名额送孙多慈去国外学习。庚款的全称是庚子赔款，将针对庚子事变的赔款以奖学金的形式退还给中国，用于培养中国留学生。为了入选出国留学的名额更具竞争力，徐悲鸿希望尽快出版孙多慈苗集。他就是为他筹款，叫他出去留学，同时呢，为了让他安心的出去，连他的同伴女伴的这个留学经费他也负担了，所以他为孙多慈是做了很多的。徐悲鸿找到曾任中国驻比利时公馆代办的谢寿康求助，但是让他没有料到的是，这次秘密行动被蒋碧薇察觉，
蒋碧薇开始反击。除了谢寿康，他还找到了国民党三朝元老吴志辉，以及教育部常务次长张道藩。为了留学名额，徐蒋二人展开了一场大战。蒋碧薇找到了，动用了特别多的力量，阻止孙多慈出国留学。徐悲鸿也在尽他的力量，到处求人，一定要让这个名额落在这个孙多慈的身上。实际上，当时是一种非常激烈的战斗。1935年6月下旬，比利时庚款基金会召开董事会议，公布留学生名单。孙多慈的名字最终没有出现。最终，以徐悲鸿落败结束。真正败的是谁？真正败的就是孙多慈。这一年六月，对孙多慈来说注定是一个苦夏。不仅出国未果，社会上对他和徐悲鸿的议论也越来越大。学生们甚至开始罢课抗议。面对多方压力，孙多慈最终决定离开南京，回老家安庆教书。那时候的报纸上面大量充斥的就是徐悲鸿与孙多慈师生恋的花边新闻，所以这个时候你让孙多慈怎么能够在那呢，在南京这样子生活？所以呢，在那种情况下，这个孙多慈呢就回到了安庆。这段恋情呢，实际上就是在南京这段恋情呢，后来呢就传到了安庆。传到了安庆呢，就是孙传元对着的这种感情呢，他是特别的反对的。离开南京之后，徐悲鸿与孙多慈两地分离，偶有书信来往。面对社会舆论和家人阻拦，孙多慈陷入了两难的境地。就比如说徐悲鸿到他家去找他，一敲门是孙多慈，孙多慈立刻就怕让家人看到徐悲鸿来了，立刻就把门关起来，偷偷的出去跟他说几句话，然后赶快回来，就是让他父亲心里舒服，比他自己的爱情好像是更重要似的。徐悲鸿非常的思念他，他坐着船从南京一路上到安庆，过来看孙多慈。孙家的父母就让这个表妹去看着这两个人，说这两个人走到哪你就跟到哪。随着1937年8月淞沪会战的爆发，江浙一带局势日益紧张。这年12月，南京沦陷，大量难民涌入安庆。孙多慈随家人南下桂林躲避战火，徐悲鸿则辗转多地办展览、演讲，为抗战筹资。战争给整个国家带来了重创，也让孙家一夜间家徒四壁。孙多慈教书的收入成了一家人的支柱。1938年5月，在好友的介绍下，孙多慈认识了当时浙江省教育厅长许绍帝。许绍帝呢是个40岁的男人，而且已经有两个孩子哈，这不是重要的，最重要的是他对这个人一无所知，只是通了一封信，许绍帝告诉他，你到我这儿来，就是到浙江丽水哈，你来这儿，我可以给你安排工作，给你父亲安排工作。得知孙多慈与许绍帝来往，徐悲鸿开始感到一丝危机。为了表示和孙多慈在一起的决心，徐悲鸿在《广西日报》上刊登了与蒋碧薇的离婚告示。但是，当这张报纸递到孙父手上的时候，遭到了孙父的坚决反对。徐悲鸿来了之后呢，无疑呢好像有一个义务，你要凭你的声望给孙多慈找到工作，给孙多慈的父亲找到工作，他们要生存呢。但是呢，他只给孙多慈找到了工作，没给孙多慈的父亲找到工作，
孙多慈父亲又开始反对他俩。许绍利呢，当时的这个不断的来信，要求的这个孙多慈到浙江那边去，到了浙江那边去避难去工作，然后同时呢也许了给孙多慈的父亲介绍工作。他教书，做美术老师哈，所获得的收入已经成了养家的主要来源。在这种情况下，他的选择就更难以仅仅听凭内心的召唤就可以了。最终，在家人和现实面前，孙多慈去了浙江丽水。很快，许绍帝就为父女俩安排了工作。但是，孙多慈仍然没有忘记徐悲鸿。他在寄给徐悲鸿的信中写道：我后悔当日因父母的反对没有勇气和你结婚，但我相信今生今世总会再看到我的悲鸿。后来蒋碧薇在回忆录中提到，徐先生在信末批上了三句：我不相信他是假的，但也不信他是真心，总之我已作书决之。最终孙多慈决定和父亲一同定居浙江丽水，嫁给许绍帝，并于1941年和徐悲鸿失去联系。他的思想已经是超前了，接受了徐悲鸿的爱，但是呢，他的脚步呢还是停留在旧社会的那种束缚当中。孙多慈的身上你能够明显的感觉到新旧两个时代女性的冲突。如果从大的环境来讲呢，民国那个时期啊是一个新旧交替的时代，其实那个时代的女性面临的很多问题和困惑，第一，对爱情的向往，我非常希望追求自由与热烈的爱情；另外一个是无法摆脱的桎梏，就是我知道我的双脚还在泥淖里面，没有办法走得太高太远，但是我的内心呢是悲苦的。虽然因时局家世性格所困，孙多慈最终没能和徐悲鸿走到一起，但是当年徐悲鸿为孙多慈指引的艺术之路却伴随了孙多慈一生，让他成为民国时期屈指可数的女性油画家之一。从1907年女性得到受教育的权利开始，随着民主新思想的流入，五四时期的女学生成为了一种社会新气象，爱情和婚姻成为了她们打破旧道德的一种方式。纵观整个民国时期，当我们回顾女性感情经过的时候，有为爱情奋不顾身的热烈女子蒋碧薇，也有为生活退而求全的沉静女子孙多慈。这一批先进女性迈出了摆脱束缚、走向解放的第一步。她们面对爱情的自由选择，也是那个时代里对新潮思想和旧式道德冲撞的最好诠释。感谢收看今天的凤凰大视野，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